基因变异的巨型鬼獒，对上体型最大的北美灰狼，谁才是犬科王者？说起猫科动物里谁最厉害，基本不是狮子就是老虎。但要问犬科动物里谁是最强王者，那很多人都要心里嘀咕很久了。犬科里最具代表的猛兽就是狼，尤其是北美灰狼，它被称为是目前世界上体型最大的野生犬科动物。那么北美灰狼是犬科最厉害的吗？还真不确定，因为犬科动物在进化中体型差异并没有特别大。北美灰狼虽然在野生犬科动物中体型最大，但很多人工驯化的大型犬不比它小多少，例如高加索、坦高犬以及我国的藏獒，它们体型庞大，性情凶猛，虽然没有对战北灰的记录，但面对中等体型的亚洲狼时可以轻松地驱赶对方，在一对一的情况下甚至还能打败和杀死它。而在本就厉害的藏獒里面，有一种基因变异的鬼獒，它们的体型比普通藏獒大得多，身长2米多，体重在90公斤左右，威慑力十足，战斗力也翻了好几番，并且体型庞大的鬼獒完全不笨拙，速度可达60公里每小时，行动非常灵活。再一个，鬼獒的防御力很强，身在高原，它们的骨骼坚硬精壮，毛发丰厚浓密，即便从100米高的悬崖跳下去都能毫发无伤。此外，鬼獒的攻击力还特别强，除了主人以外，它们会攻击一切其他的生物，包含家里的牲畜、其他藏獒同类以及其他陌生人等。它们的叫声并不是狗的汪汪声，而是跟野兽差不多，普通的家犬、藏獒和坎高、中亚等听到鬼獒的叫声都会下意识哆嗦，不敢发出任何动静。如此厉害的鬼獒完全有能力跟北灰掰腕子。说完了厉害的鬼獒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北美灰狼。作为自然界里体型最大的犬科动物，它的战斗力究竟如何呢？北美灰狼实际上并不是一个物种，而是5个灰狼亚种的统称，因为它们全都生活在北美，且皮毛以灰色为主，所以被叫做北美灰狼。其中体型最大的是马更血狼莓，它们平均体重在50到80公斤左右，身长在1米8到2米之间，总的看来比鬼獒要小一些。最大的个体也不过跟普通的鬼獒相当。身为群居动物，灰狼十分擅长团队合作，一般5到10只狼生活在一起，最大的狼群有35个成员，他们是北美洲最顶级的掠食者。狼群合作可以狩猎几百公斤重的驼鹿、麝牛、驯鹿等动物，就连棕熊、猞猁、美洲狮等猛兽都不敢轻易招惹他们。并且北美灰狼的速度和耐力都很强，他们能以60公里每小时的速度连续奔跑20公里的距离，最高时速可达65公里。他们强势棕熊的时候依靠的就是自己敏捷的速度和灵活的身体。此外，北美灰狼的咬合力达到 700PS， 完全碾压普通藏獒那最高80公斤的咬合力。靠着这一口尖利的牙齿，他们才能轻松捕撕裂驯鹿、麝牛等动物的皮肉，以及在跟美洲狮、猞猁等猛兽对打的时候不落下风。不过北美灰狼的战斗力基本都体现在团队里面，跟绝大多数狼一样，他们一旦落单，胆气和攻击力都会下降不止一个台阶。身在狼群里的灰狼确实是勇猛无畏，但落单的灰狼有很多被棕熊抢食、杀死以及被美洲狮击杀的记录，所以一对一的情况下，灰狼的战斗力并不算特别高。那么当鬼獒跟灰狼进行决斗，谁才能笑到最后？谁才是犬科动物里面的最强王者呢？很多人一听都觉得鬼獒再怎么厉害也不过是被驯化的家犬，而灰狼再弱也是野兽，所以绝对是灰狼厉害。其实这种观点非常片面，因为鬼獒是基因变异的藏獒，且这种变异是没办法人工改变的，出现的概率不到0.1%，所以每一只都凶悍无比，攻击性极强。而灰狼在单打独斗的时候战斗力也并不算强，要知道普通的藏獒都能对付小型的西藏獒，更凶猛的鬼獒自然更加厉害。从体型来看，鬼獒平均在90公斤，最大的能长到有130公斤，而北美灰狼平均在50到80公斤，最大的个体不过95公斤，鬼獒完胜。从攻击力对比，他们都喜欢用嘴咬，灰狼的咬合力有 700PSI， 可以碾压普通藏獒，但比起鬼獒 886PSI 的数据还是略输一些。并且鬼獒的犬牙长达6厘米多，灰狼的牙只有5厘米，这一句鬼獒更厉害。从速度方面比较，灰狼的时速是65公里，鬼獒只有60公里。耐力方面，北美灰狼的耐力世界闻名，鬼獒的数据比较少，不过作为高原生物，想也知道差不了太多，灰狼只稍微强一些。防御力方面，它们不相上下，生在高纬度地区的灰狼皮毛丰厚，而生在高原的鬼獒毛发也同样很长。在攻击性方面，鬼獒的攻击性是藏獒的几十倍，战斗的时候会死干到底，追击的时候也能把对方追到精疲力尽。灰狼虽然在狼群里同样勇猛无畏，但单打独斗的时候它的勇气就会缩水一大截。综合看来，一对一的情况下，鬼獒有60%可能可以打败灰狼，它才是犬科里面的王者。